柬泰战争，泰军插旗夺回阵地，泰国士兵打败高棉人，造成10人死亡后，将泰国国旗升至富马克卫山顶的图片。2025年7月26日上午，泰国第2军区报告称，泰军成功夺回富马克卫山顶，在清剿柬埔寨军队，并造成10人死亡后，于上午9点20分在山顶升起泰国国旗。此举引发检方强烈反对，随即发动炮击，试图重新攻占该地区。据泰方通报，当前已控制富马克卫山顶90%的区域，军方正在部署步兵连与重型武器巩固阵地，并准备进一步摧毁检方在该地建造的缆车、雷达塔及钢结构设施。泰国陆军副发言人表示，军队已完成主要攻势，接下来将加强防守，并准备应对柬军可能的再次反扑。此次行动缴获大量检方军用装备，战局持续紧张。